我们来看体育消息，在英国曼彻斯特举行的世界跆拳道锦标赛女子组73公斤以上级决赛，英国的沃尔顿击败中国选手郑淑英，三度荣膺这个项目的冠军。胜败乃是兵家常事，不过沃尔顿胜出，观众席却嘘声四起，而郑淑英更是情绪失控，拒绝向沃尔顿道贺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我们来看报道。红色头盔的中国选手郑淑英在第二回合比赛中领先沃尔顿，沃尔顿被迫改变战术，先以手推再加侧身踢腿把郑淑英推出线外。第三回合沃尔顿重施故技，令再度领先他的郑淑英推出线外，导致郑淑英被判罚和取消资格，让沃尔顿第三次赢得大赛金牌，还创下英国女子组73公斤以上级别的历史。郑淑英不甘以这样的方式失去夺金的机会，拒绝向沃尔顿道贺和庆祝。而后在领奖台上，郑淑英更是失声痛哭，不能自己跌坐在领奖台上，工作人员不断安抚她。尽管有人指沃尔顿夺冠的方式没体现出真正的体育精神，不过他并没有违反比赛规则。沃尔顿不以为意地说，他会继续采用这种技术。马新社新闻台综合报道。